水马龙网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新南。这两年国人受到休闲国旅露营风哦越来越流行，所以有一些强调越野性能的车款，常常是国人在买车的时候会考量的一些选项哦。其中有比较主流的几款车型，包含皮卡、货卡，我觉得蛮流行的，像是最早的福特的 Ranger、福斯的 Amaro， 以及我们今天的这一台 Toyota 的 Hilux 都卖得非常不错。再来有一些豪华品牌，包含像宾士最指标的 G Class。或是 Land Rover 的 Defender 卖到缺车，还有尺码再小点也是要等很久的 Suzuki 的 Jimny 哦，都是一些拥有很好越野性能的车款。但毕竟这些车款它有很好的越野性能没错，但在原厂在配胎的考量上，考量到我觉得应该大部分的车主还是以90%以上都是拿来代步啦，或是 On Road 的用途为主，包含像市区的行驶、高架道路、高速公路，或是偶尔跑跑山路，都还是柏油路面。但如果你今天真的遇到你去露营遇到一些烂路、非铺装路面，或者是一些工作的用途，你常常跑工地啦等等的时候，这些车原厂的配胎都是我们统称所谓的 HT， 也就是 Highway， 所谓公路属性用途为主的轮胎呢，到了这些不良路面，我觉得还是多多少少会有一些掉卡、不能越野这样的一个担忧的疑虑哦。所以我们就会建议，如果你有这样的需求的车主，你可以花一点钱让轮胎升级哦，从原本的 HT 升级到 AT， 所谓的 AT 就是 Altarian 全地形胎的对应。好，我们今天就要来做一个 AT 胎的测试，我们借来的是一台 Toyota 的 Hilux 的皮卡，那原厂的轮胎原本配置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邓禄普的 HT 的轮胎，那我们已经帮它换上去的就是最新的 Toyota 日本东洋轮胎，他们引进的叫做Open Country 的 AT3 呢，我们简称叫做 OPAT3 这条轮胎。那因为这样的全地形胎在换装上会比我们一般试胎时候的房车修旅来的稍微工时要长一点，因为它的这个重量比较重，然后有一些安装上设定的考量。我们昨天下午就已经先把车开去综合的制动改，我们感谢他帮我们做了相关的换装。那在胎压的设定上，我们看了一下原车的这个 B 柱下面的标签，它标示的建议胎压空载的状况下是29 psi， 但根据头右轮胎的技术人员他们的经验值建议，还是帮我们考量到我们测试的 on road 以及 off road 的路段，它设定的目前胎压是32 psi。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一条头右的 OPAT3 在 on road off road 的表现怎么样呢？其实看一下目前各大轮胎品牌啊，他们旗下只要有针对越野性能胎的设计的时候，其实都会有一些不同 level 的这样的一个设计考量。以今天我们的主角日本东洋轮胎头右他们家来说，从最基本的我们一开始讲的 AT 哦，到中间的 RT， 还有最高规格的 NT 哦，都有不同的一个诉求。其实说到 OPAT3， 我不知道各位观众有没有印象，我们频道去年哦，其实有跟这个中华职棒的球星哦 Rakuten 的小胖林鸿玉，他的 Jimny 我们就做一个采访，他当时装的也是头右轮胎，但是他是属于 OPAT 里面的 Plus 的胎款，可以说是 Altarian 头右他们家最入门低阶的一个设计。那今天的 AT3 则是属于 AT 胎里面稍微高阶哦。那两个的差异在于呢， AT Plus 哦，它会 on road 还是强调多一点，所以有更好的舒适，然后操控性，然后噪音也会小一点。那今天的 AT3 当然就是会再多一点的 off road 的诉求的强调，让你对于越野的对应性能会再好一点。至于会不会不舒服或是噪音比较大呢，是我们今天测试的重点。那如果你是真的非常 hardcore， 每天就是往山里这些烂路去跑的越野玩家的话，我建议你可以直接升级到 NT 的胎款，也就是所谓的 Mud Terrain， 有更好的一些泥地啦、泥沼这样的一个对应能力。甚至你是比赛型的玩家，它还有所谓的 NTR for Racing 的设计用途。当然中间它还有一个介于中间的叫做 RT 哦，也就是如果你真的觉得你的这个越野诉求既没有到非常 hardcore， 又比一般偏 on road 再高一点的话，你又可以去选择中间的 RT 等级不同的胎款。接着就来好好看看这一台头右的 OPAT3 在花纹设计的部分。其实你第一眼看到这条胎就会感受到，跟我们过去式的这些房车修理车胎截然不同的诉求的花纹哦。当然就是我们一开始讲的全地形越野的对应，所以你就会看到它的花纹胎沟啊，跟一般我们试的这些房车修理车胎
纵向的沟槽会很明显，但到了越野胎上，你仔细看它还是有啦，因为这个靠外侧的两个我手比的位置纵向的沟槽，因为它还是要兼顾到一些排水湿地的这个抓地力性能，但是它会多了很多横向的沟槽，然后以及它的胎块设计照头右的说法，它也是用电脑 3D 去做运算过，做一个最佳的排列方式然后另外在胎沟上也会比一般的我们房车胎来的深很多。我们说房车修理车胎大概新胎出来的这个深度大概就是标准7到8 millimeter。然后还记得吗？我们的这个监理处有规定，如果你低于1.6 millimeter 的话就不合法规，一定要更换，有这个安全的考量。但你看到今天的全地形胎，很明显，我看这个深度应该至少有1公分以上的深度，所以这一类的越野胎，它在使用的磨耗寿命上会比一般传统我们房车修理车胎来得更久一些。我们再来进一步看一下它的花纹胎块的设计靠外面我们先讲，通常我们讲这边是胎面，这边是胎壁，这边是胎肩那你看一下胎面靠外侧的部分。它会用一些强调是交错的方式，也就是你看这边凸起，这边凹，这边又凸又这样凹，其实它是一个等比例的这样的一个收放的一个花纹胎块。它的用意就是说，当你车辆在一些越野咬到这个泥巴地的时候，它提供更多的一些越野的牵引力让胎块相似比例的这个表面积，也对于不规则的磨耗抵抗会有一个更好的抵抗能力。那你再仔细看在这些胎块的里面，它也会有一些凸起物它的主要的功能就是所谓的排石头的装置。比如说到你一些碎石的烂路，常常这些越野胎因为它胎沟比较深比较宽，所以会卡了一些石头在里面，你如果不让它排掉的话，长时间开去压挤可能就会有一些穿刺的危险，所以它就有一个基本的排石头的这样的一个聪明的设计。再来看到它的每一个胎块的上面，其实也都会有一些所谓的 3D 的多坡的凹槽纹它也是要确保这条轮胎在湿地或者是国外一些雪地上提供更好的抓地力，同时也可以提高不规则的一个抗磨耗性。然后再来往胎肩的部分仔细看，它也是有所谓的一个对称的一个扇形的胎块的胎肩的设计其实你再仔细看它的侧面也是有一些配合角度的这样的一个沟槽，这也跟刚刚我们讲的胎面主要胎纹一样的诉求，就是当你在对抗一些泥地不良路面的时候，它连胎肩的部分一直延伸到我们等一下看的胎壁都有这样的一个沟槽，然后增加它的一个抓地力，也就是让它的一个循迹的指向性在越野的时候能够相当的确保。好，那再往胎壁的部分，你会看到它这个原厂叫做凸耳，它凸出来的这个部分有点像耳朵的功能，一方面也有刚刚从胎肩延伸过来的一个抓地力延伸的确保，同时它也强调它有里面特别有做了一些强化的内里结构，当你侧面有一些刮伤撞击来临的时候，它也可以有效的避免轮胎受到冲击。最后在胎壁部分也会看到这条轮胎，不论是Toyota的品牌或是胎款 Open Country AT3， 它都做的比较立体浮雕的视觉效果，我觉得还蛮酷的。然后265/60/18原厂 Hilux 的配胎，然后它仔细看这边，它是 Made in Japan 全日制的轮胎那接着我们就来实际感受一下它的 On Road 以及 Off Road 性能喽。我们实际就来试驾感受一下这条胎。我们现在要前往我们今天的 off road 体验的场地，我们要开去北台湾知名的林口水牛坑一带其实我们刚刚早上从内湖一路开到现在，已经在八里的路段已经过了一些 on road， 包含市区高架道路，也开了高速公路。忘了介绍，我身旁的是我们的编导小健，我特别邀请他一起来跟我分享，因为他自己也开宾士 G Class， 然后也有一些类似这样越野胎换胎的经验等一下我们大家一起来分享。小健，其实我觉得经过刚刚这些 on road 的初步印象，有一点颠覆我的印象因为我印象中做这种越野胎，大概15-20年前，我一个朋友开蓝哥，他是蛮哈扣，他改的就是巧克力胎，出花了。我就记得坐上车，我就说哇，你怎么受得了那样咣咣咣咣咣一路叫，甚至会耳鸣。现在偶尔在台北看到那种热血的吉普车过去，你也听得到，坐车内窗户关的，它过去你都听得到。但我今天开，我们虽然不是这么粗花的巧克力，但是也算是中花左右这样的一个胎冠。我觉得噪音，你看现在我们先不讲话，速度80，
真的是很安静。其实有别于我，其实我本来 G class 要换胎，我就是说我想我就是要细花，为什么？因为我实在对那种出花，然后高速公路哦，所以你原本是开出花型的，对对对对对，然后你现在把它换成细花，但我不知道新款的这种中花有别于我过去一种那种坐车会耳鸣的，真的，我觉得真的行驶在路上的那种舒适性，然后宁静度，我觉得真的是很棒。对，我觉得昂肉我们到高速公路开到100、110速线，哎，我觉得真的都还蛮。没有很明显这种，我原本在出发前会担心哇，高速一定会很踩。但我发现，当然一方面啦，这台 Hilux 2.8 柴油，那你转速稍微高的时候，当然车头引擎声还是会听得到。它毕竟是这样的一个货卡，它并不是一个豪华休旅啊，隔音要多好的诉求。所以我觉得以今天这台车来说，开到100，这个轮胎升级以后，噪音舒适度感受上根本没有受到什么牺牲。对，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对，而且你看，我们经过这个桥接缝，我也觉得，哎，舒适度的兼顾不会牺牲的，没有差很多，对，是没有差很多。然后我们的胎压也是设定32 psi， 然后但是我觉得在几个地方有一些不大一样的感受，比如说我们刚才是去回转，哦，因为这个车本身尺码大了，5.3米，然后轴距也超过3米，它的回转半径我记得6.4左右。哦，很大，所以它回转的时候，哎，我发现除了不大好回之外，我发现它回的过程中，在方向盘回正的这个力道上，感觉也比较没有那么快帮我，然后反而我要稍微抓一下，感觉变得比较重手。对，对，因为它主要它是越野导向的轮胎，所以它没有比较少直线的花纹。对，我们刚外面看，直线的花纹主要就是在主要直线导向的问题，比如说方向盘回正的力道上会有一些影响，所以。理论上，我们从比较公路换到越野速九，它在指向性，我觉得的确会没有公路胎来的这么明确，资讯没有那么丰富，传达到你车内方向盘，我觉得这个是的确了。再加上这台车也不是休旅车，多舒适的速九，它是这种真正越野，分离式大梁嘛，后面是叶片弹簧，对，所以经过坑洞，加上这一个原尺寸轮胎的。越野性能 AT 胎升级之后，哎，我觉得整体的舒适性昂肉都不错。对，那我们等一下开着开着就快到林口水牛坑了，我们就来看看它到了越野场地以后表现怎么样喽。好，我们已经到了水牛坑了，今天天气有一点点的小雨啊。现在我们的车内的驱动模式还是设定在我们刚刚一路来 onroad 的 H2， 也就是后轮传动、两人传动的模式。那我觉得到这边路况都还 OK， 我们下去再来做一些四轮传动的切换。好，那我们这边就先把它切到 H4 喽。目前这边算是碎石的路段，然后都是干的。那以 Hilux 它原厂的这些离地高，以及它的越野三角的设定来说，在这边一般的路况其实都还算可以对应克服的。对，我觉得到 offroad 这边的整个跟我们刚刚在 onroad 部分底盘啊、悬吊啦、搭配，整个坐在车内感受上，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还不错，整体，而且它轮胎没有想象中那么硬，然后整个路感，对，它把一些那种坑洞都吸收掉了。对。因为它毕竟还是原厂26560/18啦，60的扁平。那但如果你是更哈扣的越野玩家，可能建议你可以甚至再换小一点的圈，让扁平比更厚会更舒适。好，这边我们都还是 H4 四轮传动的状态，来稍微轻踩一下油门。好，记得开这些 off road 就是油门不要太重踩啊，会造成轮胎的打滑。那到这边。感觉好像早上有下雨，这边地是比较湿黏一点，也正好来感受看看这一条中出花型的 OP AT3， 看看它在这个部分泥巴地的对应路面，看来是没什么太大问题。因为它胎纹够深，目前这种算中度越野、中轻度越野，我觉得都应该都很好，都还算很好克服吧，真的很舒服哎。对啊，好，这边看起来前面这个坡稍微有险峻一点，我们保险起见，我们来先把它排到空档，切到
L4 就是真正这台车最强的慢速的四轮驱动。好，它仪表都已经出现，循迹防滑都 off 掉了。那我们顺便也把陡坡缓降启动，因为等一下会有一个下坡。好，那我们就慢慢来上哦，感受一下。你切到4L 以后，因为它扭力整个的放大，所以你踩下去，引擎声会变更明显。哦，看不到前面呢。哎，慢一点，慢一点。这时候，哎，我记得它有环景，我们把 View 按下去。哎，可以，可以参考一下车内环景的画面。OK， 慢慢的陡坡缓降。那就把这个缓降的动作交给电脑自己来控制车速，哦，慢慢下去，慢慢，哎，可以，有听到它在减速的动作，然后仪表的这个防滑也有微幅的作动，但基本上车子还是蛮稳的，就过了这一个上坡下坡的关卡。这里就大概用得到轮胎侧面，嗯，哦，花纹它可以起帮助下去。就是有时候沟比较深的时候，就要靠那个花纹。对，我们刚刚在车外有看到它的胎尖，对，跟胎壁都有一些辅助的花纹侧向的沟哦。像我们刚刚经过这个比较烂，有一点带在烂泥的这样的车侧的这个轨道中，就有一些帮助，让你很快除了胎面的抓地力，它在胎侧向也会。多少能够帮助一些抓地，你可以感受到车现在这个车侧当中还是有一定的轮胎的指向性传达到车内。那可是我觉得我们要提醒一下观众，当你换了这种比较中花甚至粗花的越野胎之后，在刹车性能的表现上，你觉得会有什么样的不同？我觉得刹车可能变成说你的刹车要稍微多一点的预警，提早一点刹车。也就是说它的距离可能要稍微再长一些。没错。好，我们分别经过 on-road 以及 off-road 两种不同阶段，深刻体验到了这一条头右的 OPAT3 的全定型胎。我觉得它在 on-road 部分，就像我们刚刚有聊到，让我蛮惊艳的就是它几乎跟原厂配胎这种公路型的胎，在舒适性以及胎噪意识上几乎没有太大的差异，维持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行路的质感。然后到了水牛坑这样的一个中度等级难度的一个越野场地嘞，我们刚刚有介绍过它的一些胎花，包含从胎面到胎壁等等的花纹结构设计，再搭配这台 Hilux 原本就有一个很聪明的电子的四驱底盘的相关的调整配置，在水牛坑这个场地几乎各个关卡都可以让这台车很轻松的逐一攻克，蛮有意思的。好，如果你也是开这样的一个同级的货卡，或者是你开的是像 Jimny 这样的一个很好的越野性能小车，都可以考虑帮你的爱车也来换一套这一款的轮胎哦。那目前 OPAT3 原厂总代理他们导入了规格，从15寸到22寸不等，他们说还会陆陆续续随时追加最新日本方面开发出来最新的胎款，欢迎大家可以上东亚轮胎他们的官网随时去查询。那也给大家补充一些价格方面的资讯，以今天 Hilux 原厂的265/6018这一款的轮胎OPAT3 来说，它的建议售价是一条8350元哦。那还是提醒大家，你实际购买安装还是以你到实际的店家完工价为准，给大家做个参考咯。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头右 OPAT3 全地形胎的试驾体验报道咯，希望你会喜欢，谢谢你的收看，拜拜。